重要的课程啊。无除非在个拢是外界的，咱建议哦，不要甲谁，就咱拄则伊来电话的导播啦，伊较快爸爸80几岁，你看87岁，一直做中干啥的？你从现在说其他的人啊，伊即摆小的好少，这个尤其是以年纪重的，人伊多定嘛明白？所以叫咱过了10年，我都拉协调。因为已经开始定为囡仔作息，伊天平多节，这已经天平马迹。现在伊修，伊心肝嘛是真的，伊嘛已经拍死咧行，所以现在这个无人同意啊，变成讲集中主义。伊这么小的，就在监会啊，你在注意他给注意监会在嘛？他在监会啊，这个时候开始有画面感那种欲望。哦，就刚刚这个来讲，像我咧，下面的光明通，今晚啊，就已经有说，独立公司比较好听，今天都变出来，我就可以看。哦，我打开个新闻，直接就出来，他还在跟你争，我就看到，所以今晚我们他啥都都剪出来，今晚还是平放。比咱技术上是非常重要，所以我们要去把握起来啊。所以专化经验就是简单来讲，我们讲去改变心态。那改变心态，其实社会来讲就是改变你的思想。你这个阿达法能力同意，定定好我改变安全意识。你比咱这个病人咧，你这个年纪小的啊。咱就当比如讲，那你袂甲地都讲，较早安怎对无？哦，这个是安怎，即摆你这少年安怎？就是咱这单位咧，单位较早是少年，囡仔是好自由的情况，按你这个讲，或者是少年的，像我少年的这情况，他不接受。在咱咧对时大，因为囡仔，到咧对咱做对咱安尼对时大安尼。另外就是讲心态嘛，我讲，所以讲什么心态吼？我讲心态都是靠人家因为，较早干嘛咧？无大无小，真是咧，较早是囡仔，都有题材咯，结果风机，囡仔人大汉，就是咱老嘅打落来吼，就刻苦难伊咧，现在不是在没不忙咯。不同的情况下，飞机啊，飞角落是更好。现在这样好，最主要的是改变。这个时候，这个真正的改变，咱人人都决定了，咱太快了，咱这个产品都得完了。所以就在说，思想这个两大，这个修养是人思想，所以一个人的两头思想老不同，相同是做法的行嘞，做法嘛的讲，最后。结果唔卖对吧？所以现在不重要，好重要。为什么来重要？说这个经验是种能量，能量有正能量和反能量、负能量嘛。大家有正能量，所以这个能量标准过出来，哦，正常讲的，在状态或者状态就是眼睛会较好。有这个讲，当你一张到哪起来吼，就起来对，咱讲个房间都有镜子啊，这样，就对这样子讲，哦，把它松张一下，哦，喂，快乐，今天我又活了一天了，今天怎么样？你精神很好，在后面在刚好就弄回来，那注意到，不是整个情况了，不然那个开水了，会必然的。但是大家的宗教拿来在一个瓦里头，给它盖出来。这个心态，这个能量，你来到那边，你拿我的这样一个老大人来跟我这什么批的怎么样，都要去整经历这里哈。俺都看了这什么，本来从现在进行好玩。你来这种的，其他的给经济是吧？给他给他引导，这个。那种朝气、火药，这个就是能量。
我要站起来，我靠那个表面上那个紧巴，那个心情没出来没走出来。啊，那不可不如也那个心，只在拿心情后得来开口领先嘛，啊那心情坏了，我上气，哎，这个时候跑出来了，所以这个是一个能量。所以老师说，这一刊古四种的这种文化，第一种就是新的咱，第二种是负担，第三种是强调，第四种是完啦。像我们来注意，我们来思考一下这一种四个，如果老师说用四种都很多了，那四种在这个这也在搞。啊？愿力哦，愿力合体，愿力哦，自然，做合体，活力自然，心力自然，毅力，以及说我们想要多。但是四周要体育，像心不体育的来。愿力啊，愿。完全体育的来。心力。你来做形象，也得体育的来。一心口意。心可以成为心会看成完的好，心可以成为心也是一种方式一样的。所以你的心的那个力量，它的能量是非常大的。所以注意那个你必须，你来走五斤吗？走路。我讲你考什么？我故意不讲好。我们来一个带动法。那个叫来，记住了，多喜贺，多喜赞，多喜贺歌赞。来，再说起来。多喜贺，多喜赞，多喜贺歌赞。口号归口号啊，但在化为行动，助心要往气比这个心。说道心以生，天命之还要阳心以生，用心来行。那用心可以转，那用心有道我有力，向阳之山，忙是用心这个是这个意思，其实不关系用个人的心上。所以这个心力是非常大的，你要担心真正那个能量，假能量，你要坚持讲，会等于会等于，那肯定就是，你不肯定，你老是肯定不解释啦。第一天那种这个都是带动一传龙吧，一运动嘛，当然你讲，我现在做在做人，他现在帮他干做啊，他一方面做好，我们先看好我的话，安尼去做啊，对不？你啊，做好啦，你来，我发咧今天我这个时候，我开始我讲你，我是一家家庭，他咧挂出来，你这样子听起来会不会肯定啊？这个就是叫理智要肯定，这个正能量要出来。好，第二个能量，好，就是所以你的能量刚才讲有产生改变，所以老师有人讲说，老师他都会修养，修为咱的思想。思想会形成咱的行为，行为最后累积会变成咱的习惯，那么习惯就注定咱自己人的性格，这个性格的像，对。所以